姐夫，姐夫，我们去打铁站好不好？打成了都怪我哥。走吧。我里边啥也没穿，就穿个裤衩。那你为啥不穿秋裤？哎呀，我的妈！天，咱家谁穿秋裤啊？真的，我一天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行，你穿秋裤凉了，那皮肤都硬了。这是什么造型？